半个世纪前，在陕西宝鸡市凤翔县一个叫南指挥村的地方，离村子不远有一块奇怪的荒地，一年四季不管雨水多寡，那里的庄稼都长不好。生活在附近的人们对此似乎也习以为常，没人想去深究。时间到了1976年，这一天村民靳思志来到这块荒地，他想挖点土修补自家的院墙。铁铲挥处，黄土里带出一些奇怪的土块，它们的颜色和形状与周围的黄土明显不同，有黄有红，还夹杂着一些碎石，并且非常坚硬。砖头都挖完了，别的砖头一公分厚，这个砖头起码都量都这么一寸厚才能挖开东西。对这块土地的异常早已司空见惯了的靳思志，突然想起县里这几天来了一个考古队，整天在附近钻探分辨土质，那么他们会不会对这里感兴趣呢？上个世纪70年代之前，人们对秦始皇和秦朝的了解大多局限于史料记载。1974年兵马俑的发现，突然使人们有了更多的资源，去勾勒这个王朝大致的轮廓，也在三秦大地上掀起了一轮秦代考古的热潮。这个庞大的帝国从何而来？他们先祖的遗存又在哪里？带着这个疑问，距兵马俑发现一年之后，陕西省考古所派出的考古队来到宝鸡市凤翔县。在凤翔灵山一带，这支考古队小型夜宿，足迹几乎踏遍了这个关中著名山脉的角角落落。他们苦苦找寻的就是那个强大的王朝秦帝国先祖的足迹。凤翔县古称雍城，自公元前677年秦都东迁至此，雍城作为秦都的时间长达294年。包括秦帝国的三个皇帝在内，秦国历史上共有33位国君，而其中19位就葬在这里。公元前383年，秦人将都城继续东迁，雍城才结束了这段辉煌的历史。在凤翔县的茫茫山川原野之中，这19位秦公的陵墓到底身居何处呢？因史籍曾提到，秦宁公葬西山大陆，故号秦宁山也。史籍中提到的灵山，也就是凤翔县现在的灵山，所以考古队先从灵山着手进行勘察，然而忙碌了一年多，却没有任何收获。当然，转了一年多，考古队员呢，钻探队员呢，大概也是觉得有一些没有收获，心里有点急。正在这时，村民靳思志找上门来，向考古队员提起了那块奇怪的荒地。他的话立即引起了考古队员的兴趣。你们是搞考古的，我们从这个土场土豪里面一个对面，土宁的哈，你们去看一看，完全什么？我们赶快骑着自行车，我韩伟、曹明涵去。来到现场，果然如靳思志说的那样，有一块地的庄稼长势确实不如别处，而土豪的断壁上暴露出的则明显是五花夯土。因为所有的地下遗址现象经过2000多年前的我们的祖先他活动以后，他土质土色已经发生变化了。原始生土没有动过的土叫土色一致，结构完整，有竖向孔，这个地方人为活动已经叫五花夯土。就给我翻上来，在各种红褐色的、黄色的，在翻转夯土回填以后，它的结构已经发生变化。五花夯土的发现让考古队员十分兴奋，但接下来的测量却又让人们陷入了困惑。
一看这土豪有个南北向的取土的断面，宽度有42.5米，然后两侧最浅的地面在1.8米左右，然后中间的形成一个弧形。虽然确定了这里将是一处文化遗存，可谁也没有见过40米宽的夯土断面。自陕西考古研究所成立以来，他们发掘的墓葬数以百计，但这么大范围的夯填土墓葬确实没有遇见过。那么这里会不会不是墓葬，而是一座地下城邑呢？当时我们不能判断它是建筑遗址还是墓葬，因为太大了，太宽了，一个断面，它什么形制结构走向我们都不清楚。很快，韩伟队长带领大家开始了实地勘察，初步勘察结果让考古队员震惊不已。这些土块来自一个巨大的地下工程，这个四方形的神秘地下工程占地面积被考古队标出，竟然足足有一个足球场大小。让人惊叹的还不仅仅是面积，接下来的钻探更是出乎了人们的预料，并因此推翻了关于城邑的猜测。结果一打呢，24.5米，就说一打不到底，一打不到底，一直打到24.5米，才见到了原生的黄土。从这个深度呢，韩伟先生当时就确认这是一个大型的墓葬。古代城市不可能被埋在这样深的地下，那么是谁的墓葬才能有这样的规模呢？接下来的发现更是令人惊喜。由于在墓室底部还钻探出了青高泥、木炭、果木、朱砂等，这样的规模形制，再加上这里的地理位置，韩伟队长怀疑这可能就是一处秦宫大墓。在南北向卡出来，它的宽度当时有42.5米，这是墓室部分。然后东西向整个拉长度，有算拉了吧，长度拉出来整整300米。我3000都睡不着觉，我想不可能啊，我们挖的最大的墓2-3米、3-4米、4-5米顶多了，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一个墓葬？由于规模过于庞大，几个月之后大墓的形制才被考古队摸清。这是一个有两条斜坡墓道和一个长方形墓室的超级大墓，呈现出怪异的中字结构。它的主体部分分作三层，在10余米处有一圈2层平台，而工程深度竟然相当于8层楼那么高。当时呢，韩伟先生也非常高兴，因为呢，这是到截止1970年代，这是中国考古学发现的最大的一座墓。哦，因为在此之前，我们发掘过一些大型墓葬。比如安阳殷墟的王陵，一般的面积呢，最大的面积呢，大概就是400多平方米，而这个的面积呢，光墓室的面积是5334平方米。在场的考古队员情不自禁地欢呼起来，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苦苦寻觅1年多的秦宫大墓终于开始显露真容。由于这座大墓是在雍城发现的做秦宫大墓，所以被称为秦宫一号大墓。一号大墓墓葬之大实属罕见，拥有如此巨大墓葬的主人，其身份也必定极为显赫。那么他究竟是谁呢？1976年12月，经过上级部门批准，中国考古史上最大规模的考古发掘终于在凤翔县南指挥村正式开始了。人们都在期待着会有怎样惊人的发现重现世间。一号大墓的发掘可以说是费时费力，到后来因为它光墓室里边就有8万立方米的夯土，而且这个不能用大量的挖掘现代工具去取土，只能用人工。但是发掘到地下2米多的时候，一个令人震惊的情景出现在大家面前。考古现场发现了一些奇怪的洞口，
那些洞口呈圆形或椭圆形，几天时间就清理出了200多个。最让考古队员担心的事情发生了，经过分析，这些洞口都是盗墓者留下的盗洞。在这些明显是盗墓留下的痕迹中，一块碎瓷片被韩伟队长判断应该属于宋代前后，它原本是一个普通的瓷碗。那么为什么盗洞中会出现宋朝的瓷碗呢？考古人员分析，这些瓷碗碎片很可能就是盗墓者盗墓时使用的油灯。尽管一号大墓深埋地下24米之深，但如此多的盗洞在我国古墓盗掘史上也占据了一个历史之最。但是考古队员们始终坚信，如此规模的大墓，仅以古人的盗掘手段，应该还会留下大量珍贵的信息。根据以往的经验，关于墓主的许多重要信息都能从出土青铜器的铭文中破解出来，因此考古队员们也寄希望于大墓可能出土带有铭文的青铜器，那将会给研究工作带来极大方便。但是接下来的发现却使这座神秘古墓变得更为扑朔迷离。在接近2层台的一处盗洞里，考古队员发掘出了一个头骨，他的嘴大张，此前像是声嘶力竭地呼喊着什么。接着距离头骨不远，人们又发现了一截折断的胳膊残骸，并且随着发掘的深入，越来越多的人骨遗骸出现了。考古队员在大墓第二层台基上连夜工作，竟然清理出了20具人骨遗骸。这20具神秘尸骸都无关无故，位置杂乱无章。这些神秘的尸骸究竟是些什么人的呢？他有些是身首异处，就说明他生前埋葬之前他尸体就不完整。这些人应该是一种坑葬，他应该是一种祭祀坑。如果说这样形式和规模的祭祀让人震撼，紧接着在3层台的泥土中陆续出现的越来越多的箱子或匣子状的棺具就更让大家紧张起来。这些尸骸的主人究竟是谁？他们为什么被埋葬在这里？虽然与2层台上的尸骸有所不同，但会不会也是被强迫殉葬的呢？一个个疑问激励着考古队员加快了发掘的进度，接下来的发现注定会更加让他们触目惊心。当厚重的泥土被清理干净后，考古队员终于第一次完整地目睹了这座迄今为止中国发掘的最大墓葬。眼前的一切是如此的惊人，它的占地面积足足有5000多平方米，几乎相当于一个足球场。整座大墓呈倒金字塔形状，长300米，宽42.5米，深24米，足足有8层楼那么深。这个中字形的大墓规模是殷代天子陵墓的40多倍。在墓室最深处的3层台基上，中间是庞大的主椁室，旁边有副椁室，除此之外还密布着不同形式的葬具。打开这些葬具，人们发现这里的尸骸骨架都基本完整，没有断肢，显然是安详死去的。难道他们是自愿殉葬的吗？考古队员提取了头骨上粘连的毛发进行了专业检测，检测结果令他们大吃一惊，殉人毛发内竟然含有高浓度的汞和砷元素，而砷就是人们常说的砒霜的主要成分，
这似乎解开了这些人奇特的死亡之谜。事后统计，大墓中较为豪华的香殉有72具，集中分布于紧邻椁室的中心地带，墓箱大而宽厚，殉人被绳索捆绑成蜷曲的姿势装入箱内，他们可能是身份较高的姬妾、近臣等人。匣殉共94具，分布在靠近墓室四壁的外围，他们的身份可能是奴隶，因为装殓他们的木匣要小得多，用的也只是4厘米厚的薄材。还有就是此前发现的祭祀坑中的20具人骨，他们又是些什么人呢？在这个神秘的巨墓中充满了各种谜团。在大墓3层台的南北两侧，各有一根直径40厘米、藏高不到2米的木柱。这样的木柱在他们此前的发掘中从未见过。这两根木柱放置在这里，与整个大墓的格局也显得格格不入。显然并不是出于美观的设计。那么，他们究竟是做什么用的呢？它实际上是一种挂绳的辘轳滑轮，它把这个4根薄绳一边缠绕2个薄绳，它4根薄绳先拔起来，然后薄绳的中间就绑着这个大型的棺木啊，因为你要举行一个盛大的埋葬的这个仪式，那么4薄2背就这样。每根薄绳应该是参与下葬的人手执的薄绳啊，然后这击鼓为号，徐徐落入。尸骸的发现带来一系列疑问，所有这些疑问都指向了古代一种恐怖的丧葬制度——人殉。残酷的人殉制度自殷商时期开始，至秦以后都有存在，其中最为惨烈的就是人生，而人生主要出现的时代则是先秦。神秘巨墓中最初发现的这20个殉人就是人生，他们生前可能是战俘或者更低等的奴隶，大墓封埋时被现场砍杀用于祭祀。从今天留下的凌乱尸骨可知，当时的场景是何等残酷。这些可怜的人生就像牛羊一样被活生生的杀戮。在古代当时的人的观念中，那么视死如生，就说死了以后要跟生前一样，那么他生前的这一个生活场景，包括他的宫廷啊，他的用物，跟随他的人，他也要搬到地下去。在发现尸骸的中期阶段，考古队员曾经大胆推断过，史料记载殉人最多的秦国国君是秦穆公，那么这个大墓的主人会不会就是他呢？然而随着骸骨的逐渐出土，大墓3层台上共发现166具殉人，加上2层台上的20具人生，大墓里殉人的总数达到了186具，比史料记载的秦穆公殉葬者177人的数字还要多。这让考古队员感到震撼，他们竟然在无意中刷新了殉人的记录，就冲这一点，也一定要解开墓主人的身份之谜。当考古队员进一步清理棺木时，他们又有了惊人的发现，这些躺在棺木里的殉人，他们的下肢全部诡异地蜷曲着，并且用绳索紧紧捆绑，颅骨和胫骨相并成45度，用绳子把它捆绑起来，用轿绑绑起来，这个是保存最好的一个箱型奴隶，这组是70个。这些殉人为什么会以如此奇怪的姿势死去呢？
考古队员想起了史书上的记载，春秋战国时期秦人中盛行屈肢葬，即在人刚死之时用布袋将其下肢向上卷曲捆扎，然后入棺埋葬。关于屈肢葬葬式的来源众说纷纭，有一种说法认为人生前在娘胎里就是蜷曲的姿势，死后依旧要保持这种姿势轮回重生，还有一种说法就是阶级说，就是说认为这个奴隶主他是自由人，我是站立起来的，那么我下边的这个奴仆都是奴隶，你面对主人你必须是跪着的，那么就相当于屈子。就眼前的这些尸骨来说，屈肢的原因专家更倾向于第二种说法，阶级说。就在此时，陕西省考古所另外一支考古队的工作也获得了重大突破。1977年以来，在凤翔县城南秦国景都之一秦雍城，包括古城遗址、墓葬和其他居住区遗迹，慢慢浮现在了世人眼前。发现了面积达11平方公的秦都雍城，然后这个雍城的发现呢，更进一步促进了秦的都城的研究。神秘的一号大墓就处于雍城遗址范围之内，迄今为止在雍城共发现了14座陵园、50座大墓，其中包括18座国君的陵墓。考古队员们苦苦寻觅的19座秦宫陵墓，绝大部分已经在凤翔县地面上显露了踪影。缔造了中华第一个统一帝国的秦人，关于他们的历史可以追溯到3000多年前的周王朝时代。秦人的祖先那时还是一个部落，游牧于广袤无垠的西北塞外边陲。秦人后来来到今天的咸阳一带，经过残酷征战，最终霸周原、灭六国，统一中华。从秦庄公算起，其间经30多代统治者，历时600余年。史书的残篇勾勒了一个秦人东进的大致路线，但具体走过今天的什么地方，一直缺乏考古实证。雍城的发现给人们带来了不小的惊喜，毕竟这里曾留下秦人250年的岁月。现在这颗巨大的墓葬寄予了考古专家更多的希望。实际上和兵马俑本身的研究比起来，秦人整体历史的研究更重要，而这个重要呢，就是从1976年雍城的秦宫大墓的发现开始的，就说它标志着秦人陵墓这个研究的一个新起点。由于大墓发掘涉及土方量庞大，又不能使用大型机械，队员们用了整整10年的时间，创下了考古界之最。挖这么多土方也是世界之最，一个墓这么多的盗洞也是世界之最，这么多穷人也是世界之最，没有过的。一号大墓发掘到现在，墓底的主椁室尚未打开，考古队员们最想知道的就是大墓主人的身份了。这座迄今为止中国发掘的最大墓葬的主人究竟是谁呢？1985年9月，一个天气晴朗的好日子，挖了近10年的秦宫一号大墓椁室顶棚终于露出了黑色的面容，大家盼望已久的神秘主人总算要露面了。要开棺结果了，统一媒体来了，电视报道也好，图片拍摄也好，新闻记录报道
就有24家新闻媒体都在现场。考古队员们发现，在椁室的周围填有厚厚的木炭保护层，最厚处达到了3.3米。已经清理出的木炭堆满了墓坑上边的农田，木炭的外层则是2.3米厚的青膏泥。木炭和青膏泥是古人用来给棺椁防潮和防腐的重要材料，椁室被保护得如此周到，更引发了考古队员对椁室内部情况的好奇。所以说我们考古工作者都有一种期盼的心理，当然有出更多的有文字性的东西，大的金属文物，艺术性更强的这样的漂亮的文物，当然越多越好啊。考古队员将椁室周围的木炭和青膏泥小心地清理掉，椁室渐渐露出了真容，出现在大家眼前的却是一个形状奇特的平顶木屋。椁室长14.4米，宽5.6米，高5.6米，面积约90平方米。紧靠主椁室西南有一个副椁室，长7米，宽4米，高2.6米。椁室全部由一根根四方木头构成，木头两端还有榫头伸出，凑成长方形的如同柜子一般的形制。面对用这么大量木头垒起的四面木墙，考古队员十分茫然。这样造型的椁室在过去的考古发掘中还从未发现过。开始我们发掘出来以后，这个椁木很特别，最早一根我们称了一下是700多公斤。这样一个用大木头构成的木屋究竟是什么呢？考古队员开始查阅史料，《汉书·霍光传》中的有关记载引起了他们的注意。霍光曾受汉武帝遗诏辅政，辅昭宣二帝执政达20年之久。此后，汉宣帝赐予霍光御衣、子宫、便房、黄肠提凑、外藏椁等。《汉书·霍光传》记载道，以柏木黄心置垒棺外，故曰黄肠，木头皆向内，故曰提凑。这是在历史文献中关于黄肠提凑最详尽的记载。黄肠提凑是什么意思的？黄是以木头的颜色，以古人讲什么东西，比如说屋室，它往往表示不同的颜色，黄是代表木头的颜色，长就是木头的心，提就是木头的端头。我们现在说提木，文献的提，提木实际上就是端头。凑，这就是说一列一列的把它凑在一起，把它绑在一起。按照周礼，南北向各有船头伸出的棺葬方式叫黄肠提凑。黄肠提凑是周朝天子的丧葬规范。《吕氏春秋·节丧篇》描述这类墓葬称，提凑之事，棺椁数席，积石积炭，以还其外。大意是以黄柏木堆垒的墓室，棺椁一层套一层，垒砌石头，堆积木炭，用来环绕棺椁外部。这是从古代文献上最早发现的关于黄肠提凑的木椁之说。秦宫一号墓发掘的这些椁木是不是柏木？是不是所谓的黄肠呢？考古队请木材专家鉴定这些木头，得到了肯定的答复，这些构成椁室的木头就是柏木。而这套椁木棺具就是古书所言天子专用的神秘葬仪黄肠提凑。你作为秦宫大墓，他用的这个木头非常沉重，那么他就需要抬，那么这种抬的话最后形成这个端头，等于说慢慢的这是一种制度的体现，这种制度体现出来也慢慢的就形成了一种标志，制度的标志，那就是说秦宫大墓这样一个等级的人才能用这么大型的木头。
文献记载只有天子才能享用皇常题凑的果具，所谓天子白果，诸侯松果，天子题凑，诸侯不题凑。尽管所言甚详，但近代以来从未有人见过皇常题凑。这座春秋末期墓葬中出土的果具，不仅让人们目睹了皇常题凑，而且时代也比秦汉文献的记载要久远得多。考古队员兴奋之余，却又产生了新的疑问：按照周礼，作为诸侯国的秦，即使是国君，也无权享有这样的丧葬规范。难道大墓的主人并不是秦国的国君吗？如果墓主不是国君，他又是什么人？这套天子级别的葬具为什么会用在他的身上？一切疑问只有等到开棺之后才能弄个水落石出了。眼前这些规整的柏木展现出古人高超的木材加工工艺，每根柏木的横截面都是标准的边长21厘米的正方形，两端中心各有21厘米长的榫头，重于300公斤，长度分为5.6米和7.3米两种。一个一个的，最早上面一根是700多公斤，7米多长。这个哎呀，说2000多年来保存这么好，我们就感到很震撼。构成椁室的椁木全部都是黄亮的柏木，尽管在地下埋藏了2500年，仍然叩之有声。整个椁室全部由这种柏木互相套接，没有用一根铁钉，光是构建这3层的椁盖就要用掉木材40立方米。那么这些木头是用什么加工的如此规整呢？你要把这个木材要切平，最少的话它的工具应该是斧、奔、镯这些东西，而且如果靠铜制的东西还是不够的。那怎么办呢？我认为在这个时候切割木头的铁制的工具已经出现了，从这一方面来说，秦人的这个铁笼、铁工具应该是在整个这个生产工具里边，在跟整个各国各列国时期的生产工具里边应该是超前的。当墓室上方的椁木被一根根揭开，一股失望的心情袭上了考古队员的心头。他们最担心的事情发生了。光主椁室和副椁室上就有20多道洞，因为是非常非常的严重破坏的，连那个椁室的这个两侧还有椁室的底部都遭到了不同程度的破坏。所以呢，客观的说，就是底墓葬的底部应该出土的那种大型的什么青铜器呀、什么这个玉器呀、石器呀都没有。考古队员小心翼翼地打开位于椁室的主棺，他们再次失望了。由于盗扰，在主棺内只发现了一些人骨残骸，除此之外棺内空空如也。这个神秘的大墓，它的主人到底是谁？难道只能留给后人一个不解之谜吗？遗憾的就是这个墓葬的信息不完整了，是早先遭到这个盗墓的破坏。但是对这个发掘工作的话，就是当时来说，我们只是一心一意往下做。然而经过考古队员不懈的探索与发掘，大墓中还是有金、铁、陶、玉、漆器、纺织品、石器等3500余件文物出土。随着清理研究工作的进展，大墓之中不时闪现出秦国成长时代遗留的踪迹。秦宫一号大墓共出土金器100余件，有金兽、金鸟、方金炮、圆金炮、金带钩、金串珠等，
金兽逼真玲珑，巧夺天工，令人惊叹不已。金炮方圆各异，图案别致，做工精美。金带钩是以精美的攀螭纹，工艺精湛。金串珠粒粒如豆，精美绝伦。除了金器，墓中发掘出的玉器数量更多，有符节、埋玉、藏玉、佩玉等几大类，而出土的玉章、玉龟、玉琮等就属于随葬的埋玉。大墓出土的束腰玉饰则属于古人随身佩戴的佩玉。秦宫一号大墓出土的众多玉器装饰精美，玉质莹润，是不可多得的玉器珍品。相比于映衬秦宫当年奢华生活的精美黄金饰物和玉器，考古学者更重视那20多件看似不起眼的铁制农具和工具，它们大多出自殉葬奴隶的尸骨旁以及坚硬的夯土之中。他出土了很多铁叉，啊，铁叉，啊，铁铲呀，这个铁叉、铁铲经过检验以后，它属于生铁，啊，属于柱状铁的，啊，柱状铁，是吧？啊，这个年代冶铁发展史上是非常有意义的。铁器是生产力水平的重要标志，过去普遍认为铁制工具在汉代才大规模使用，而这个先秦墓葬中出土的铸铁铲等铁制工具，使我国已知使用铁器的时代提前了数百年。秦宫一号大墓出土的陶器共有陶、立、三足斧、鼎、盂等，这些陶器造型浑朴，形态逼真，展示了秦国制陶业辉煌的艺术成就。在主棺棺顶，考古人员还发现了一些奇怪的玉石残片，拼凑出一双长约1尺的玉石鞋底。玉石鞋底东西向放置，底下是一片鲜红的朱砂。这双石鞋有什么来历呢？当时我们海伟队长对他有一个简易的说法，他就说象征着这个国王天子，他要步行多少，还要征战多少，就说征服六国，他就想无穷的想象。原来根据专家的分析，这双陈设于果盖上方的玉石鞋底竟然是一种符节玉器。所谓符节，就是古代派遣使者或调兵时用作凭证的东西，象征着征伐一国、保卫疆域的权利。虽然手持鞋底调度军队在今天看来有点不太严肃，但却可以认定大墓的主人必是秦国国君无疑。至此，一号大墓正式被命名为秦宫一号大墓，但墓主人究竟是哪一位国君却无法定论。就在考古队员还为无法解开墓主身份之谜感到遗憾时，事态的转机却在不经意间发生了。在劫后余生的文物中，考古队员找到了34件石磬，另外还有100多块石磬残片，其中17块残片上刻有文字。这个发现让队员们眼前一亮，这些石磬上的文字能够解开墓主人身份之谜吗？我记得当时挖出一个石磬的残块，然后挖出来以后，我们把它清洗干净，上面有文字，有文字呢。但是呢，因为它石磬都是打碎的残片，我们找到一块的时候，我们没法把它的文字全部连缀起来。石磬是一种用石料制作的打击乐器，在西周变成了王权的象征，只有王公才能悬挂。而到了春秋战国时期，诸侯们才开始使用石磬演奏宫廷乐曲，而石磬的造型也从单独的特磬变成由众多石磬组成的边磬。
他们往往以典雅纯正的金石之音，在贵族宫廷礼乐、宗庙祭祀、朝会宴享等重大场合奏鸣。孔子在听了用边磬演奏的韶乐后，竟高兴得三月不知肉味。考古队员在大墓里发现的石磬，是否就是一套完整的边磬呢？你看着一个很弯曲的，一段大一段小，所有的石磬做下来，没有一个地方说跟另外一个地方厚度是一样的。有的地方石磬这么厚，都打残了。有，一共至少是三套。它的音乐是有低音、中音和，再就是中音、低音和这个高音是不一样的。确定了大墓出土的石磬来源于一套完整的边磬，考古队员开始担心另一个问题：这些残片上的文字能否连缀到一起，形成一篇完整的文章呢？想到这里，考古队员们激动了起来。没有了青铜器上的铭文，这些石磬上的文字很有可能成为解开墓主身份之谜的钥匙。我骑个摩托，然后我记得我带的宝瓶们雅琪就把这个一抱，把那块东西拿纸一包，然后装到包里，赶紧就回考古队。回到考古队以后，赶紧把前面那两块拿出来，然后一对上了。考古队员的眼前终于出现了一块块完整的石磬，而石磬上的文字也渐渐清晰起来。石磬上的铭文记录了这样一个隆重的事件：秦景公即位，行官礼亲政，举行了盛大的宴会，现场各种乐器合奏，气氛欢快而又热烈。参加宴会的周天子分外高兴，他认为由他认可秦景公继承秦共公和秦桓公的事业。正因为石磬上的铭文记录了秦景公继承君位的合法性，才会被秦景公如此重视，以致死后要将这套珍贵的石磬一同殉葬。躺在皇长题凑内的这个巨大棺木里的墓主身世之谜，历经十年之久，终于被人们破解。这个墓应该是秦这个景公的墓。我记得这个时候，我韩伟先生和王辉老师都发了文章，也提出这个结论，到现在学术界没有人质疑，也就是说基本上得到了公认。秦景公是秦桓公的长子，秦穆公四世孙，秦立国后第十三代国君，在雍城享国的第八位秦公。他统治秦国长达四十年之久，是秦国都雍城期间在位时间最长的国君，也是一位有作为的秦君。他是这个秦穆公的后边的这个一个，在穆公称霸以后，这个时候呢，秦人一直处在一个上升发展期，而作为上升发展期的一个帝王呢，他在位的时间呢又非常长，所以这个时候呢，应该说他对秦人的这个发展起了很大的作用。据史料记载，秦景公在位期间继承了穆公、桓公的执政方略，坚持东进，将秦国势力不断推向中原，并在与晋国及其盟国的多次交战中屡次取胜，使得秦国日渐强盛。一个就是说这个人呢，就是说重视自己的葬制，然后呢滥用名利，他去挖大墓，这是一种。还有一种呢，就是说他的国力强盛，他是在位时间长，他权力大，他有能力、有财力去修建这么大的。当确立了墓主身份之后，一个新的疑问又产生了：秦景公只是秦国的国君，尽管当时秦国国力强盛，秦军囊括四海，取周天子而代之的野心在历史中也不绝于耳，但秦景公为什么会在迁都咸阳之前就敢于在墓葬中使用周天子才能享有的皇长题凑葬仪？难道他不怕僭越的罪名吗？
实际上就是说，在这个春秋末期，实际上从这个诸侯和周天子间，周天子的位置是摇摇欲坠，啊，各诸侯国是蜂拥而起，就说春秋时代是一个多事之秋，充满着诡诈这么一个时代。史学家们分析，在春秋末期，各诸侯国实际上都在争先恐后的超越周的传统礼仪制度，自以为天子。秦景公大墓内皇常题凑的僭越，同样建立在秦国雄厚的经济、政治和军事基础之上。从另一个侧面看，东周王室的江河日下也不言自明。秦公大墓，不管它的从形制规模，到它的棺椁制度，到它随葬礼、随葬器物，它都是按照这个相当于天子的这个等制来完成的。如此看来，及至后来秦公称王，秦始皇统一六国，更不仅仅是时势使然。早在都雍城时代，秦国君主就已经把这种雄霸天下的野心悄悄掩藏在黄土之下。然而这套僭越礼制的果据，究竟是秦景公为了在死后一偿所愿，还是用以激励参加葬礼的后代奋起争雄，只能作为一个历史之谜留待后人解开了。尽管秦景公的椁室已经被盗墓者毁掉，考古专家还是按照当年大墓发掘的实际状况，并结合春秋时秦国的丧葬礼仪，复原了椁室内的布局和陈设。从这个复原的椁室中，我们依然可以感受到当时秦景公葬仪的奢华气派。这个整个空间呢，分为前朝和后厅。前朝就相当于秦景公的办公室，他的会客室；后厅呢，放的是他的棺材，相当于他的卧室。啊，这个前朝里边呢，有一条殉狗，我们这可以看到，这条殉狗呢，应该是秦景公生前的一只爱犬。然后景公死了之后呢，这只爱犬也随他到地下去了。发掘后的秦公一号大墓占据了中国考古学史上五个之最，是迄今中国发掘最大的先秦墓葬。墓内186具殉人，使它成为已发掘的殉人最多的单体墓葬。椁室的柏木黄常题凑椁具，是中国迄今发掘周秦时代最高等级的葬具。椁室两壁外侧的墓碑是中国墓葬史上最早的墓碑实物，尤其是大墓中出土的石磬，是中国发现最早刻有铭文的石磬。而秦公一号大墓发掘的文化价值和学术价值还远不止于此。秦公一号大墓发掘的种种遗存，仿佛一把打开时空隧道的钥匙，让我们再次回到了那个遥远神秘的时代，去回顾秦景公这位一代国君盛大宏伟的葬礼仪式。风吹云涌，万民长跪，三军肃立，载着秦景公灵柩的挽车缓缓行至陵墓。手持蒲绳的壮士们用椁室两旁的墓碑将秦景公的棺具徐徐放到椁室中。椁室按照秦景公前朝后寝的格局设置，工匠有序地在椁室内放置秦景公随葬的礼器和生活用具，再加封黄常题凑的三层椁盖。兵士们在椁室外围安置了72具乡殉，乡殉外围再安放94具侠殉，为国君殉葬的近臣、嫔妃、家奴喝下毒酒安详死去，尸体下肢被弯曲捆绑放入葬具。最后整个大墓封盖填土，再用石头夯实，沉闷悲愤的夯号声仿佛在为殉葬者哭诉鸣冤。随着大墓填土封口，
186个曾经鲜活的生命将永远伴随秦景公这位不可一世的秦国国君一同长眠地下，永远消失在历史的时空之中。